炸小酥肉到底是加面粉还是淀粉？怎么炸才又酥又脆不回软？姐妹们，就这个小酥肉，满分100分的话，你能给小酥打几分呢？咱们今天用到的是梅花肉，这块肉肥瘦相间，肉质鲜嫩，口感刚刚好。我们先给它切成1指宽的厚片，然后改刀切成小长条。切好之后装入盆中。下面这步很重要啊，我们需要准备一些炒熟的花椒，像我这样给它研磨成粉末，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就这点肉啊，咱们呢加入1勺的花椒面，再放点姜粉去腥，小半勺的山珍海味提鲜，1小圈的酱油给它入个底味，再来上这么1小瓶盖的花雕酒，去腥增香，软化肉质。直接下手给它抓拌均匀啊，然后放在一边腌制上半个小时。重点来了，好吃的关键就是往里面加入这么1小袋的脆炸粉啊。接下来的操作就非常简单了啊，粉是多少，咱们就往里面加入多少清水啊，水和粉的比例是1比1，然后再打上1颗鸡蛋进来，像我这样给它搅到啊，看不见任何的干淀粉，哎，这个程度就可以了啊。然后呢，往里面加点食用油，更酥脆。继续搅到所有的食材充分融合在一起啊！你看，滴溜起来可以挂糊，就像酸奶状就可以了啊！一个万能脆皮糊，咱们就搞定了。咱们往脆皮糊里边啊放上一点点的葱花进来。你们看，咱们这肉啊也已经腌得充分入味了啊！接下来就把调好的脆皮糊给它倒进来啊，像这样啊，彻底给它抓拌均匀，咱们就搞定啦。来，咱们把油温烧至4成热，筷子冒着这个小泡泡就可以了啊。来，取出来1条啊，给它直接放进来。这油温别开得太高了啊，大火容易炸焦炸糊，里面熟不了的。像这样啊，咱们炸上5、6分钟，炸至色泽金黄，咱们就可以给它捞出了。现在啊，升高油温，我们进行2次复炸，有个10秒、20秒，咱们就可以了啊。现在这小酥肉那是金黄酥脆的啊！来，捞出沥下油。哎呦，这健健康康的，多好了，控出多余的油脂了。姐妹们，就这个小酥肉，满分100分的话，你能给小酥打几分呢？听就知道有多酥脆了。酥酥脆脆的，绝了！真的是太好吃了啊！姐妹们，赶紧试试吧。